这个贵妃蟒带大家都看几天了，我估计大家都看腻了。但是呢，出于责任，我还是想跟大家好好的说清楚，介绍清楚。来吧，老板，讲讲您具体怎么操作。因为这个贵妃蟒呢，咱们收的速度高一点，然后呢，前期咱们就准备200单给大家发顺丰，然后就测试一下，看大家收到手以后，速度怎么样，能不能及时这一种，不需要大家太久的在催熟。就上200单先测试一下，如果要大家反响好的情况下呢，就咱们就大批量的上；如果要反响不好呢，就200单结束。这也是我跟王哥我们来了考察3天以后得出的结论。我们是想着先给大家上200单，就测试那个快递，还有测试熟度。对，测试物流时效，然后看这些测试途中出现什么问题，如果也可以的，咱们就是可以的话，咱们及时改进。对。然后我们收的是熟一点的，先跟大家说好啊，价格不会太便宜，价格会跟那些稍微生一点的，就生一点的我们不敢收，怕大家催不熟，只能收熟一点的。熟一点的风险高，但是价格也会高，所以大家能接受就拍回家试试看，接受不了的朋友一定要看视频啊。对，不要拍啊，不要盲目的去买。咱们先就200单测试一下吧。买我们家的东西一定要先看，仔仔细细的看我的视频，我的视频都会介绍的很清楚、很详细，果子的特点，从外表到它的口感，一定要切记啊。果子呢，俺们也看了几天了，今天呢就是给大家介绍交代一下，咱们就200单测视频。对，然后给大家发顺丰。好了，看一下海南这边，我们回来以后就这种景象呀，这边下雨怎么那么吓人呐？8级大风呀！哎呀，眼睛都睁不开。这真要思考人生了，全部要重启一遍。这下雨不要紧，东西卖不卖了？跟下下雨肯定不能卖呀，怎么卖啊？怎么采购？而且下完雨以后，它不把水控掉的情况下，糖分达不到，没办法卖。你听，电闪雷鸣，电闪雷鸣的。他们这边下雨真的是跟花洒洒下来的那种一样，第一次见这种大场面。把这木瓜切吃了呗，我想吃。我们的芒果都熟了，你看，全部都熟了，只要这边温度高，这个要吃了，再不吃马上要烂了。这农产品都是靠天吃饭的，这一下雨把我们的计划全部都给打乱了。赶紧速熟木瓜。对，你们看看速熟木瓜，哇塞，啊，好诱人呐！这个非常甜的。爆汁的感觉，好香。作为海南人太幸福了，有新鲜的热带水果吃，还有海鲜，想吃啥都有。吃的根本停不下来。那种清香味啊，甜而不腻的那种。看一下，咱们的桂鱼嘛已经放熟了，已经可以剥掉皮了。瞧，它有层七色彩芒，看到没？红、黄、青相间，是不是像彩虹一样？它只要手捏的软就行了，整体软就行了。虽然捏屁股这里，捏屁股这里，只要它熟了，你看这边这个芒果都熟了。这个芒果风味很足，皮薄核小，果肉细腻，一点都没有丝，吃起来香甜可口。我形容你对不对？对，甜而不腻的那一种。哇塞！呀呀呀呀！
这一口谁能顶得住？第一个，这个速度有点高，比这个速度还要低一点，低一点，它的劲道会更好，风味更足。它熟了以后，它就是香甜微甜的那一种，它不会带有微酸，它稍微再深一点，它会酸酸甜甜那种口感，那种口感它是比较好吃的风味。这个皮薄的不像话。